我在主上身边多年，你不知道他有多可怕。万一他发现我们，那我就向他要了你。只是如今，我正准备领兵打仗，待你在军中不安全。等我回来，我就向皇叔要了你。嗯，那臣妾就先谢过大王了。 你们不能进去！哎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是谁？我是芷墨大王。你们谁敢对我无礼？小的不敢对芷墨大王无礼，只是大王如今这样，我如今这样又如何？私通主上身边的宫女，这可不是一件小事。大王还是随我们去向主上解释解释吧。 很会风流享受啊！啊，把那个贱人拖下去吧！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皇叔不要！皇叔，皇叔不要！大王，皇叔，我求你了！大王，皇叔，我求你！这一切都是我父皇的，说不是我父皇死得早。 兄弟年纪尚幼，你凭什么能登上大位？<笑>好啊，终于不掩盖你的野心了哈！你这位置，迟早也会传给我。难道你要传给那狄烈的儿子，女奴生的孙子吗？至少狄烈是纯正的契丹人。 而你呢，就是个杂种。野绿京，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野绿京，再说一遍！野绿京，我杀了你！还请皇叔快一点。灵仪，王兄视你们如同己出，顶多给点教训。 不会有事的，野鹿精，我要杀了你！把这个杂种给我拖下去，我麻烦事。野鹿精，我杀了你！住手！住手！放开他！主上，主上，主上饶命！主上饶命！灵仪，你也要跟朕作对吗？命亦不敢。 只是芷墨他年少无知，但他对皇叔是忠贞不二的，还请主上饶他一命啊！主上，皇叔，皇叔，皇兄，闭嘴！朕要让他死，他就得死，拖下去。叶灵锦。 你以为你是什么东西？一个霸占我父皇位置的卑鄙小人，大王，整天只知道喝酒发疯，你根本就不配做大辽的主上。大王，放肆！朕要杀了你！主上不可！主上，师兄，回去。上来！啊！ 皇兄，你不能杀他，杀了他就会引起宗室的动荡。皇兄，主上，我是芷墨的兄长，愿替他受罚。你别坏错，我们也是来罚你。你以为朕是昏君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民意不敢。主上。
主上饶命，抚养成人就没有养育之恩，恩重如山，要诛杀。好，你不用杀他，换个别的刑罚，处处其刑。罢了，灵爷，朕就给你个情面，不杀他。多谢主上，多谢主上，多谢主上，多谢主上。 死罪饶过，活罪不免。哎，把这个砸着给我拖出去，宫刑。朱砂，朱砂不可，朱砂，朱砂不可！林毅，还不快寻！你真要直磨死吗？朱砂，林毅，还有我告诉你该怎么做吗？快寻！林毅，你这个疯子！ 你有本事杀了我，你要不就杀了我，杀了我！啊！你这个疯子！